人群中哭着，你只想变成透明的颜色，你再也不会摸或痛或心动了，你已经决定了，你已经决定了。你轻轻忍着，轻轻把昨天再全心握着，而回忆越是甜，就是越伤人了，越是在手心留下密密麻麻深深浅浅的刀割。你不是真正的快乐，你的笑只是你穿的保护色，你决定不恨了，也决定不爱了，把你的灵魂关在永远锁上的躯壳。好的，今天的清唱时刻呢就到此结束了。这次的选的歌感觉跟往常的还不太一样，这次的歌呢有一部分的高音，然后因为清唱的原因可能就会听起来比较干一点，然后中途为什么会感觉像变了个环境一样呢，是因为混响变了，环境确实也变了。因为之前星期五的时候又想给大家录完一整首，但是那时候状态不太好，所以说呢后半部分就留在了今天把它完成，大家体谅一下。 OK， 那就拜拜拜拜。